亲爱的弟兄姊妹，祝你平安。今天是2021年10月29日，星期五。欢迎大家来到玛拿电台，一起聆听神的话语。愿我们可以放下心思意念，安静在神的面前。我们一起做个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基督，感谢你在这个时间呼召我们，我们渴慕你的话语，并且寻求你的旨意。求主使用这个时间向我们说话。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听的赞美名字是主你真好。愿我们在各自的位置上赞美神，思想神的恩典。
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 QT 经文，约伯记14:13-22，题目是在痛苦和悲伤中向往不可能中的可能性。让我们来聆听神的话语。惟愿你把我藏在阴间，存于隐秘处，等你的愤怒过去。愿你为我定个日期，纪念我。人若死了，岂能再活呢？我只要在我一切征战的日子，等我被释放的时候来到。你呼叫，我便回答，你手所做的，你必羡慕。但如今你数点我的脚步，岂不窥察我的罪过吗？我的过犯被你封在囊中，也缝严了我的罪孽。山崩变为无有，磐石挪开原处，水流消磨石头，所留意的洗去地上的尘土。你也照样灭绝人的指望，你攻击人常常得胜，使他去世，你改变他的容貌，叫他往而不回。他儿子得尊荣，他也不知道，降为卑，他也不觉得，但知身上疼痛，心中悲哀。阿们。下面是今天的 QT 经文解析。约伯无法理解神为什么如此惩罚自己，因为这并不符合他所认识的神。约伯认为苦难的原因是因为无法了解神的愤怒。约伯他不能和神面对面的对话，对于愤怒的神，在他的面前是无法正常提问和回答，也无法听到答案。因此，约伯在神的愤怒消退前，连神的脸面都不想见。对约伯来说，神是可怕的，令人畏惧的。约伯想死是因为他觉得，不管死亡是有多么的阴暗，但那也比神的愤怒安全。约伯如此的想死，可以看到他所承受的苦痛是有多么的大。但是约伯并不希望永远在死亡的空间里待着，他祈求神定下期限，且希望当神不再发怒的时候能够想起他。到了期限，神呼叫他的话，他会非常乐意的去回应神。约伯没有否认神的慈悲和顾念，虽然降下苦难的是神，但是救赎的也是神。不管时间过去多久，他都愿意等候神。神一定会纪念他亲手所造的约伯。当约伯有一天再一次站在神面前的时候，神不会因为他是罪人而当他是敌人，
神会将他的脸转向约伯，细心地看顾约伯。即使约伯有错误或者犯罪，神也不会定他的罪，免去他的过犯，遮盖他的罪孽，不会永远记得他的罪。但这只不过是约伯的希望而已。现实是他依然处在绝望的环境当中，没有盼望。神破坏的力量会颠覆所有一切的秩序，让世界陷入到混乱当中。因此，死的人反而会比活着的人更有平安。今天的默想散文题目是《真平安》。每个人都想要平安，但很少人喜欢那产生平安的源头。神的平安是与谦卑、柔和，尤其是与忍耐连接在一起的。若愿意倾听神，而且照着去做，就会享受更多平安。要这样做，除了讨神喜悦，不去在意其他的事，不要批评别人或干涉与你无关的事。听从这个忠告，可帮你免去不必要的麻烦。但记得，若想在今生完全免于烦恼与劳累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不要只因为觉得没有痛苦或没有敌人，就认为自己已经找到了真平安。当你得着一切想要时，永远不要认为生命就此完美，永远不要因为享受美好的灵修生活，就是自己为神最喜爱的孩子，那并非获得真平安的途径。对神奉献全心时，你就能找到平安。在大小事上放弃自我意志，面对愉快和不愉快的事，都同样的感谢神。当用相同的天平衡量每一件事，若你足够强壮到越来越愿意受苦，而且不称赞自己，并总是赞美神的名，那样的你将走在真平安的路上，你将有希望在永恒的天堂之乐中看到它。最后的一个环节是圣经知识有奖问答，那大家准备好了吗？题目是以便以谢是什么意思？以便以谢是什么意思？请各位弟兄姊妹把答案发送到中国语礼拜他口大群。感谢神今天也赐给我们够用的恩典，愿我们接下来一天的时间里能够持续默想神所赐给我们的话语，过与神同行的生活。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